在2007年，有一部神奇动画《暗夜恐惧》，这是一部让人不寒而栗、让人感觉诡异的超烧脑动画。短短一个小时就将人对恐惧的刻画表现得淋漓尽致。看完后，很多人不懂的故事讲了什么。今天呢，我来带你看看这部评分高达 8.0 的法国动画到底有多厉害。整个动画由四个故事外加一个小故事组成。第一个故事的男主埃里克从小就是一位很胆小的男生，他不敢一个人看恐怖片，也不敢去参加派对，他担心人群中有恶毒的人随时向他放冷箭。不过埃里克已经再也没有办法去参加派对了，此时的他刚刚从疼痛中惊醒，日复一日地躺在这张从小睡到大的床上，身上每天都长出新的虫卵。而为什么会变成这样，一切都要从埃里克小时候的爱好讲起。小时候埃里克住在北方的乡下，那里一年四季都是冬天，而且方圆百里见不到一个人影。当他独自一个人上下学的时候，他就喜欢研究一些路上的动植物来消遣。一天，他在常去的森林里发现了一个罐子，罐子里有只奇怪的虫子。埃里克像往常一样把虫子带回家，放进了瓶子里。他的小柜子存了很多的动植物，埃里克将这只虫子藏进了床底。然而等他吃完饭回来，却发现虫子破瓶而逃不见了。但是埃里克每天晚上都能听到虫子的声音从床底传来。一直到埃里克读大学，他把这张床带到了自己的出租屋。长大后的埃里克很是闷骚，不敢跟人交流，却总想着跟女人发生关系。这样的幻想直到罗拉出现在他的生命里。罗拉向他借读书笔记，埃里克约他看电影。当晚埃里克就带着他回家发生了关系。等第二天埃里克醒来，发现罗拉的手臂出现了一个可怕的伤口。埃里克紧张地为他包扎，罗拉却丝毫不在乎这个伤口，拒绝去医院，只想要埃里克跟他亲近。当晚埃里克上课回家，发现罗拉并没有离开，而是为他做了一份看起来很奇怪的食物。虽然埃里克觉得罗拉的行为很奇怪，但是他并不想失去这位性感的女朋友，所以默许了。刚开始埃里克觉得每天都可以跟女人接触很幸福，但是慢慢的他已经厌烦了，因为罗拉不再去上课，也没有任何朋友，每天除了去超市买菜做饭就是缠着他。埃里克有些疲惫，罗拉却乐此不疲。一天，罗拉把漂亮的长发剪掉了，她的神情变得很奇怪，像一个男人。她准备了一杯水逼埃里克喝下，埃里克喝完就睡着了。这时罗拉解开了她手臂的绑带，之前的伤口处长出了虫子的一个角。埃里克醒来后发现自己被绑住了，而且她手臂上出现了同样的伤口。罗拉从她的伤口中取出一个虫卵，埃里克痛苦地尖叫。埃里克成为了虫子的母体，她家里已经有很多只她孕育出来的虫子。第二个故事的女主早川由美子总是从噩梦中醒来。由美子梦到出生在日内瓦的自己转到日本的学校，当同学和老师听到她现在住在墓地后面的老房子时，同学们便吓唬由美子会被武士加藤剁了，因为有个传说说几百年前加藤埋在那个墓地。同学们不喜欢由美子这个外国转学生，就连由美子去卫生间也被三个女生抓住打，他们还把一瓶子蜘蛛倒在她身上。转学的第一天，由美子就被整惨了。她一瘸一拐地走回家，走进墓地后方的阴森小路时，她惶恐不安。她遇到奇形怪状的妖怪们，这些妖怪的头都变成了她同学们的模样。由美子被吓哭了，她惊醒在病床上，在医院里又找到了很多人的身体部位，其中加藤的头掉了出来，将她包裹窒息。由美子突然惊醒，可是醒来后的她眼神明显有了变化，而且自己也不在医院。她回到家中，被母亲询问第一天上学开心吗，可是由美子却是拿刀走向了母亲。但上楼时她却又从梦中惊醒，而每一次惊醒的时候，基本都有一个医生为她打助眠针。也许之前的霸凌，之前的妖怪，全都是由美子的噩梦。第三个故事讲述兰兰回到她童年生活的地方，在她看来最奇怪的事情就是她的叔叔十分离奇的失踪了，不知生死。她的婶婶每天晚上都带着她去教堂为叔叔祈祷，而婶婶在哭泣的时候，她就会溜走去找自己的朋友玩。每天那个时候会有一群鸭子出来散步，她的朋友预测到那最后一只鸭子会很快被杀掉。第二天有个渔夫钓到了一个人头，随后传出有人被分尸的消息。朋友告诉兰兰，她知道凶手是谁，那人就躲在沼泽里。当晚兰兰和婶婶吃饭的时候没有人说话，第二天她的朋友就不见了，所有人都在找她。兰兰认定朋友被大野兽吃掉，村子的人请来了一位很有经验的猎人，请猎人捕捉野兽。猎人设置了鸭子陷阱，最终捕捉到了一只大鳄鱼。之后村子里再也没有人失踪过了，鳄鱼被挂在教堂里，富人们祈求用这鳄鱼的命保佑大家。可当晚兰兰醒来时发现窗户那有人影，来了又离开，她怀疑是朋友的灵魂。从这之后，兰兰和婶婶搬走了，朋友的灵魂就再也没有出现过。等到多年后，兰兰回到教堂，那只鳄鱼仍旧被高高挂起，只是那只悬空的鳄鱼却滴下了不知名的液体。
第四个故事还是讲述一个男人，他顶着暴风雪从无边无际的雪地里走进了一座房子，房子里很黑很黑，男人只能靠手上的蜡烛照明，地上有摔碎的雕像。男人顺着花纹墙纸走，找到了烛台，微弱的灯光照出了他严肃的眼庞。他在壁炉取暖，拿木头的时候手指被木屑刺伤。男人拿着蜡烛继续在黑夜中摸索，他找到了酒，畅快地喝了起来。他坐在沙发上听着留声机看家庭相册，一张张照片记录着一位女孩成长经历，可以看出穿花裙的女孩并不是很开心，但照片上明明就像是个大世家。慢慢的，里面的人物都没有了人头，最离谱的是人头在后面的消失方法变得优雅起来，因为使用了美工刀。男人不在意，还在这里睡着了。在他的梦里，相册里的一位女人将蜘蛛放进了茶壶，为男人倒了一杯茶。男人追着女人的踪迹时，手再次被刺到，他这次拔出的不是木屑，而是很长的线状体，那是他的筋。男人继续前进，突然一只手碰到了他，他害怕的逃窜。这时他又看到那个女人一刀砍掉在沙发上睡着的自己的头颅，男人终于惊醒，惊魂未定的喘气。男人生气将那个女人的相册扔进了火堆。这时风进来了，把难受的相册书本都吹飞了起来，男人着急的把火都踩灭了，他把木板踩出了一个洞，鞋子掉进去了，男人用木棍捞捞不到。这时他听到楼上有声响，便先去了楼上。他通过蜡烛远远的好像看到了一个人脸，正害怕时凑近看却是一束花。男人继续前进，并未看到身后忽现的女人，他来到了一扇镜子门，照了照自己便开门进去了，女人就在他旁边没被发现。男人在房间里找到了鞋子，要穿上时门被锁了，男人生气的踢门，结果柜子上的盒子掉下来，里面的头颅滚了出来。男人害怕的立刻把墙壁给搞出了一个洞，他可以看到外面的世界，有只鸟儿在树上唱歌。男人出不去，觉得头疼。这时他又想到那个拿刀的女人，心里慌乱。他看到外面有小孩在打雪仗，男人冲小孩呼喊，小孩尼玛害怕的跑了。除了这座小黑屋，外面的一切都是白色的，而男人则也许要永远被困在这黑暗中死亡了。四个妖孽的故事让人看得着实有些难受，而在这每一个故事的开始都会讲述一个男人和狗。一个面目狰狞的帽子男牵着四条恶犬招摇过市，他们遇见了一位骨瘦如柴的男孩，帽子男便放出了一条恶犬，这只恶犬立马朝男孩冲了过去，男孩被吃了，只留下两声尖叫。这也对应了第一个故事，逃避。四条恶犬相对可以理解为恐惧的化身，而男孩看到恐惧后则是逃跑，所以在第一故事中你可以看到艾里克对人交往的逃避，也能看到对家庭的逃避。女人身上的伤口暗示着生殖器，因为虫子会从中出现，而此时的虫子和儿时的虫子根本不同，因为从伤口取出的虫子其实就是他跟女人的孩子。但是对家庭责任的逃避让他有理由认为这就是儿时不见的虫子来找自己麻烦了。最后为什么罗拉会变成男生就更加说明了责任有人逃避以后总要有一个人顶起来。他本可以像个公主一样在自己爱人身后，但却遇到了艾里克，他不得不像个男人一样去承担责任。最后艾里克躺在床上不能动，也确实是患病的解释，但罗拉的照顾在他眼中还是成为了恐惧。随后帽子男继续带着三条恶犬抵达了新的地方，碰见了四位工人，他邪恶一笑，放出了一只恶犬去咬其中一个人，其他三位工人想救人却被帽子男手中的恶犬吓跑。这对应第二个故事，讲到了冷漠无情和软弱，女孩到底是做梦还是真实，这根本不需要去考虑，因为如果没有经历痛苦，一般人是很难会出现精神异常，所以女孩当初受到校园霸凌都是真实存在的，正如狗咬了工人一样，或许在被霸凌的时候有人愿意帮她，但是本来就不强烈的心在面对恐惧也只能逃避。女孩最后杀了母亲到底是否真实，从开头出现的那个血迹画面显示肯定是真实的，就是因为发生了这些遭遇导致女孩在回家后杀人，随后被抓到医院当成了精神病人。之后帽子男带着第三条狗去碰到了一位性感的女人，但是这次没有撕咬而是撞到女人的下身，这里的狗不能单纯在理解为恐惧，而是自我欲望的遮掩。对应第三个故事，众说纷纭，这也是最多争议的一个故事，有人说是殖民的恐惧，有人说是男人杀了叔叔，但在我看来对应狗的联系来讲是男人跟婶婶有着不一般的关系，叔叔就是男人所杀，而男人只是选择性的失忆，以至于在叔叔死后他看着婶婶都是一脸呆呆的，这不像是一个正常人该出现的神情。朋友开玩笑说自己知道凶手是谁，于是也遇害了，会梦见朋友的鬼魂也是因为内心深处的恐惧，他不断将整个事情经过与自己有关的内容都删除掉，而最后鳄鱼的液体滴落也许是眼泪也可能不是，但很明显叔叔跟朋友的死必然是跟着男人有着某种联系。鳄鱼是背锅侠，联想最后一段旁白，我朋友知道太多秘密，他要告诉我真相，我害怕他来找我。
这句话是不是更能指明其实真相？或许男人一直都知道，只是不想再被提及。婶婶跟男人离开也更能坐实这个猜测。最后一条狗是跟着帽子男走到了镜子，然后松开了绳子，手足道。随后狗突然扑到帽子男身上，这对应的是桎梏约束的打破。帽子男的手足道是在庆祝自己前后三条恶犬的使用，他得到类似权力使用的滋味而有些飘飘欲仙，正好对应了第四个故事，穿花裙的照片女孩生活在上流社会的种种枷锁。整个照片到最后出现的鬼魂女人，她都是穿着一身花裙，她对人生充满不满，想要挣扎。男人的闯入像极了房屋主人，以至于让女人想要反扑。女人或许已经死了，也或许还活着，但是这对应了最后一条狗的反扑，她成了帽子男的恐惧。但在这之前，她也只是被约束着的一条狗，一个工具罢了。整部动画其实有 N 种解释，以上的解释是我去搜索很多资料以及自己在重新查阅数遍后得到的满意答复，当然只是针对我个人而言，所以我的解释也不一定是正确，但可以作为参考。这是一部特别棒的动画，我可以说大部分成年人都很难看出个所以然，强烈推荐这部动画，你会很享受一边看一边思考的那种感受。或许你讨厌思考，但在你决定去看这部动画的时候，你会逐渐被它吸引而转动脑袋，它真的有这个魅力。我是少年，又迷人又可爱的九七年男孩。如果喜欢我的解说，请点个关注，能不能给我视频点赞转发支持一下，这对我真的很重要，拜托拜托。